欢迎收看职人工厂。今天要教各位怎么去选择一支适合你的电钻或电动起子。很多人到五金行看到架上满满的电动工具就傻眼了，因为长得都差不多，价钱却差很多，还有分震动、冲击等等不同功能。所以今天就是要来帮各位解惑啦。进入主题之前，先跟我来去一个地方哦 ，Go。那我现在还缺一些不同种类的电动起子，所以我们来到这个地方呢，就是日本职人店，它是日本的五金行，现在在台湾的桃园、杨梅还有太平呢，都各有一间店。那它里面呢，其实各种厂牌的电动起子都有。我今天要借的是 Bosch 的电动起子。那因为我还缺震动，还有入门的跟电动扳手的部分，各位可以看到就在这一区这边。以下呢，拿完之后就是赶快回工厂跟各位介绍一下。在开始介绍之前，我先给各位补充一些基本知识，因为通常一定会问我哪个电动工具的品牌比较好。我手上这台是我以前做过的电动滑板，在马达跟电池的部分我还蛮熟悉的。基本上马达规格跟电压一样的话，性能上不太会有很夸张的差异，因为马达的成本好坏有差，所以电动工具真的就是一分钱一分货哦。即使你预算有限，太便宜的淘宝货真的不太推荐，容易坏掉是一回事哦，怕的是因为偷掉保护机制跟使用劣质的电池，发生意外的几率是大大增加。讲到这里，各品牌的差异就是设计理念不太一样。美国就是比较粗犷跟追求暴力的输出，日本的种类变化比较多，德国的话会注重在保护跟安全这一块，这也造就每间厂商调教出来的性能都不同。去过台湾 Bosch 总部后，也验证了我一些想法没有错误。至于答案是什么，我留在最后跟各位解答。现在就进入主题，我们该如何视自己的需求来挑选电钻或电动起子？如果你只是偶尔要拿来锁锁网拍买的 DIY 家具，或是拆拆家里的小家电的话呢，这边拿 Bosch Go 来讲解。你可以选择这种 3.6V 的掌上型电动起子，其他品牌一样也有类似的产品，扭力还足够稍微钻薄板。这种主要就是方便你省去锁螺丝的时间，没有太多余的功能，好处就是体积小好收纳。通常呢都会设计 USB 的充电孔，所以很容易就可以取得充电器。再来是一般人最常搞不清楚的几种状况。我们先科普一下无刷跟有刷的差异。有刷的优点在于机构简单，而制造的技术成熟，所以多数的入门款机种都是使用有刷的马达。以 Bosch 举例来讲，各位可以看到这边有几支电钻跟电动起子，从外表来看都很相似，所以很难去分辨它的等级。Bosch 就是以12跟120下去区分，所以你看到后面多个零的就是入门款。18V 也是一样的道理，入手的价格自然也会比较低，很适合不是长时间使用的人。就像宾士它也有分 A、B、C、Class 3种等级。无刷的优点就蛮多的，马达体积比有刷来的小，也没有运转时产生火花的问题。另外效率比较高，也比较省电，输出上也比较强劲，噪音理论上也会比较小声。至于寿命较长，是因为不需要更换碳刷，在无火花要求的场所特别适用。所以高阶机种几乎都是无刷的天下。以 Bosch 来说，只要看到 EC 马达就是使用无刷马达的机种，另外只要看到红标就是高阶机。如果是预算有限又不是长时间激烈操作的使用者，其实选择入门有刷机种就足够使用了。相反的，想要长时间工作使用，还是选择无刷机种比较适合，也比较耐用。接下来解释电钻跟电动起子的差异。最明显就是夹头的不同，一般使用3爪夹头就是因为同心度最好。原子柄的钻尾普遍也比六角柄便宜更容易取得，六角柄也比较有几率跟钻尾本身分离哦。电动起子使用6角夹头虽然方便更换，但是可以明显看到些微晃动哦。在一开始定位的时候比较容易产生偏摆。这个部分就看自己是钻跟锁哪个比例比较高去挑选了。高阶一点的电钻还有震动功能，主要是针对水泥墙这种状况。一般的起子或电钻在对付水泥墙是比较吃力的，只要看到有锤子图案的就是了。另外，切换电钻跟震动这2样都是全出力的状况。
示范一下震动功能，就是前方这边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是可以前后做动的。这在钻水泥墙的时候非常好用，但是在钻金属或木头就得切换到平钻哦。冲击系列分别有冲击起子跟冲击扳手，它们有个特色就是扭力特别大。这边我找了一个简单示范的道具给各位看哦，就是利用顺向敲击旋转的原理，像这个样子。来使我们锁固的螺丝或螺帽更紧哦，所以它才会有这种哒哒哒哒哒哒的声音哦。所以冲击起子特别适合用在拆除生锈螺丝，或是使用自攻螺丝锁在金属或硬木上面。特别要注意，冲击起子比一般的电钻或电动起子转速还高，档位不对的话，容易把螺丝头锁坏。冲击扳手一般就是车行在使用拆装轮胎或是钢构工程在锁固螺帽用。这次示范的 Bosch GX 是少数把冲击起子跟扳手结合的机种。稍微示范给各位看，把套筒拆除之后，我们可以把起子头一样装在上面了。最后就是来解答 Bosch 的设计理念。他们的电动工具力量输出不见得是最强的，但是在电池保护上做得很周全，也就是博士的 ECP 技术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安全机制做得很足哦，防止电池过放跟高负荷电流通过，超过额定温度及断电保护机具来达到良好的电池与机台寿命。这点对我来说蛮重要的，毕竟各位都知道，电动工具的花费，电池才是最贵的。所以可能常会查到 Bosch 的开关容易损坏，或是安全机制介入频繁，这都是为了保护电池跟延长马达寿命的手段哦。不过还是要贴心提醒一下各位，毕竟充电工具跟插电工具还是不同。要动力强的话，势必续航就差；要追求轻便，也会牺牲续航。增加续航只有加大电池容量这个手段。12V 系列就是动力与轻便折中下的最好产品。职业工作者还是选择18V 系列会比较好。最后帮各位总结一下其实各个厂牌呢都有推出入门的双机组，通常都是搭配一支电钻跟一支冲击起子。那这个组合我觉得对一般入门预算有限的朋友来说呢，就已经是很够用的。如果你预算比较充足的话呢，其实你可以挑一支3用的震动电钻，因为它可以锁螺丝，那也可以钻水泥墙，那钻一般的金属或木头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你钻的需求没有那么高的话呢，其实你也可以挑一支无刷版本的冲击起子钻水泥墙的情况下呢，也还算蛮堪用的。当然，如果你是长时间工作的话呢，直接上18V系列这个没有什么好犹豫的了。希望这次的介绍跟解析有帮助到你们，觉得实用的话呢，记得帮我们分享。我是职人工厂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